今天打了鱼，红鱿鱼、青衣、10磅鱼，还有黑毛、蝴蝶鱼，好，回去了。青衣，大丰收了，很有，看这10磅，这是10磅啊。对，这个好吃啊。2条10磅，嘿嘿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条鱼，哈哈哈。先试上，下午还是大鱼。今天海边的夕阳太好看了，看看凯哥刚打回来的鱼，10磅。这个好，大青衣，生鱼。对，你身后夕阳好好看呀，好看吗？看我的眼睛会喜欢。简简单单又一层。青鱼。我说你先把这条鱼拿去清走，这里勾这里，牛感。GT 牛感，感觉是有点像比较瘦的金鲳。开水海鱼清汤火锅。昨天做的青鱼汤是这样子。大一点的碗也可以啊。还有喝啤酒。少了。那么跟你说，你这是朋友。有许多时候，眼泪就要过来拍一下吊摆的。那扇窗是让我坚强的理由。